陈医生，秋冬妈的，既然宅水电的梁师傅，还有各个工业界的 YouTuber 翘楚都来了，我们何不举办一个工业界的知识王大赛呢？好嘿哦，来啊比啊，哪师傅比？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工业知识王大赛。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五位都是实力派，完全照着自己的本业吃饭过生活的朋友们，一起来参与这个第一届2021年工业知识王。好，那我们话不多说，今年2021年工业知识王大赛正式开始。首先介绍第一位工业界 YouTube 水电代表梁师傅。心情哦，很愉悦啊，很简单啊，不会很紧张啦，还好啦。因为有时候在工地打滚，多多少少都有看过。谁是冠军哦？这东西很简单嘛，我们都是看看资历嘛，看资历就是比法线高度嘛。我们应该乐胜啊，对不对？不会啦，那我们就去量谁的法线比较低，对不对？看他头发够多，对不对？呛虾哦，这个东西有时候也是一样的，等一下真的摸下去就知道了。对对，有的东西会比较利嘛，对，看谁的手比较粗也知道。接下来介绍第二位木工文青组三小路子阿森。就很紧张，他们都是资深的前辈，然后我比较像是偏 DIY， 我唯一的优势应该就是因为我以前务农的，如果有相关园艺用的东西，我比较有优势。我是应该阿仔师吧，因为他自己就是有这些的专业，所以我觉得他应该是很懂那些价格。农业跟建筑类的我是赢定了，其他我就没把握。接下来介绍第三位 YouTube 界板模小天才，太阳下的男人瑞。大家知道瑞就是主张友善、爱与包容，但是今天这边全部要删掉。今天我看到血流成河，我觉得应该是 Sam， 因为他 DIY 强项比较强，所以他一定必须要去了解各大的工具。不像我们是专门一个，我们就要了解我们这个产业里面的工具就好。听说今天抢答的话是要靠敲钉了，每一个人都有我的画面了，因为我已经是第一名了。接下来第四位，我们盆栽界田尾代表阿凯，蛮轻松的，蛮愉快的，就是来玩。觉得谁是第一名吗？我觉得当然是我自己啊，没有什么我看到我不知道的工具，我只知道第一名应该是我。我也是蛮常钉钉子的，也可以很快的。接下来第五位，我们就是超人少年工业小小知识王。轻松啊，我看起来很紧张吗？你要等等。没事，兴奋。我基本上我刚刚有大概兜了一圈，我刚才晃了一圈，没有不认识的。宅水电，毕竟老师傅见多识广，逛过的五金行比我们去过的酒店还多嘛，对吧？按摩店还多嘛，实力派啦。可是他说是比额头高度的，他比额头最高的时候，你额头多高？这样。真的不用比啊，专业干话啊，我们算是第一名。好，那我们为求公平公正，我们这次的主持人代表就是由宅水电当当。耶！耶！你有做的啊？哦，昨天梁师傅有收到考古题吗？你怎么介绍的？我有带有 PDF 的。好了，没有，我来解释一下，跟大家说明一下今天的规则哈。我们今天大概分三个阶段。那今天赢的人可以怎样？哦，董事长就会送样品嘛。啊，我刚刚私底下还有就稍微聊一下，就是刚我们一进来的时候有看到左边开冰室嘛，很漂亮，很漂亮，对不对？看冰室，对对，怕你样品太多，我拿不走。对，啊，你要开一台车可以，这样子带走。冰室也可以带走。对。可以了，好，继续开始。那我们就比赛正式开始，我们上菜第一题，三二一。放在那个腰带上面那种可以让你挂工具的那种快拆的东西，你确定？对，错，错，一分都不一分的，这跟我想的跟他想的一样，没有不认识的，不是吗？你可以再修个耳机吗？什么？看个耳机吗？啊，太难了吧？那应该是墨斗，哦，我觉得他应该是放在那个安全背带扣有没有？
啊，扣在安全背带扣上面，然后。拜拜啊！来，量一些东西，然后防止掉落。退一半。哎，都还没事。总经理讲。这个是挂那个米鼠扣。米鼠，米鼠，米鼠，米鼠。哎，这样子他讲的也算对啊。对啊。没有，那个是讲那个刚才掉东西的。我刚刚其实想的是这个。然后因为你刚才不是说那个快筛错，我就不敢讲。下面一题。3、2、1，谁啊？他改的，是盆栽用的枝切夹，魔术笔的切根的，或是切树枝的接口。OK， 答对。大家自己专业题要总悟到，一定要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。第一只铁的就是我们现在手上拿这只，然后它可以把那个钉子放上去，就不用两只手，然后就可以先钉，然后再敲下去。那第二只呢，没有这功能。然后第三只感觉那中间的好像是要来敲铁，不太知道。不错。总之可以吗？第一只当对了，第二个呢是拔钉的，因为它轴距比较短，所以它拔钉子的时候比较方便，一般会被拿来。拔钉工办公使用。第三个，你要看它有尖的地方，一定有凿底的作用，所以应该是凿底水泥，应该是水泥用处。那第二次是说对了，哎呀，第三次都不对。第三次是我小时候拿来挖泥用。第三个嘞，好，第三个、啊，算是装潢万用型。装潢用就是你看它的那个头有没有特别的那个设计，就是通用型。水灯的、装潢的都用得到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了。哦。那还是一分吧。还有一分啊。好，下一题，3、2、1。哈哈哈。几乎同时。那就瑞。好，应该叫入塔，然后它是拿来装潢、来洗刨沟或者是修边角。它有不同的刀口可以做更换，洗螺丝、洗圆的、洗有角度的，或者是来磨角。答对了，对。好，好，下一题。好，看出来长长的哦。3、2、1。我的专业没办法，这叫高支距。然后这一支的功能呢，还可以调长短，因为本身就用这一支。但是它有一样是柴门道，专门做门专用，就是人工依下架门盖剪，栏盖剪，所以它就是专门在做门框的。这个叫水平尺的，不是水平仪。啊，水平尺，我跟你讲水平仪对不对？水平仪。对吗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算对算对。错误了，错误了。好，那我们下一题，那我们现在方式有一些些的不一样，那我们等一下就是这根杆子的黑幕呢，我们会慢慢拉起来。那你只要看到一点点，你觉得有征兆，你觉得很有把握。就敲下去抢答就对了。好，准备好了。真的很缓慢。哇，这个咧叫做取形器，它的用法咧就是，譬如说，咱若是做脸盆的话，啊，是要做咱记得门框下面啊，你要踩地板啊，还是踩什么的时候，你就把它吐回去。啊，吐回去的时候，它的那个形状就会出来。这样子。是不会的。哦，这个台湾很难买。好，那喜欢回去当样本。今天我们是猜对谁拿到，谁猜对就是回去当样本。不要说我去把你做成样本。再拿。OK， 下面一题，准备好了，3、2、1。电钻。不是。啊，不是。杀人机还是 Rain？ 对对对。形容一下，形容干嘛？它有三个功能，然后它比如说地毯可以挖起来，然后呢，如果说你要直的槽的话，就是你可以直接开口；你要锯水管，你可以换，它就是有很多种功能。你从哪里看得出来它是摩托机？
他这形状弧度就是威克斯出的，就只有那个杀人机跟摩克西长那样。应该是摩切机的。啊，对，摩切机啊。得分。好，来下面一题哦。好，来喽。你好。3、2、1。对的，雷射水平，然后就是来，它有光点对线，然后现在已经到什么32条线、18条线这种，然后是来抓锤子的跟水平。对的，对的。这个以前我当学徒的年代，大概一台要4、5万块。啊，梁师傅那个年代可能10几万。我们的师傅那一代就要。现在很便宜了。这种的话，一台的话要3到1万块。对啊，现在用很多。我妈妈那时候盖板膜，做板膜，他们盖房子的话是用水，拿一个水管，对，对对，买不起这个的时候就是用水管去看它有没有水。好，下一题，3、2、1。看我打的是打火机，对。哦。好，下一题，3、2、1。45度的角度型，就是你在做铁框有没有？还做木框，你可以靠在你的管子上面，然后用铁笔去画你40度，然后画完之后40度切1、2、3、4，然后拼成一个正方形。答对了。哦。好，那我们第一阶段结束，那我们现在就报一下每个人的分数。好，宅水电0分 ，yes。然后三小日子1分 ，yes。然后太阳下的男人2分。然后阿凯2分，好，然后超认真3分，好，看你们。好，那我们进入第二阶段，恐怖箱。那个梁师傅可以开始摸了，好，开始吗？对，开始。一，哎，一这么久。好，对。好，我们可以开始作答。我连它是什么东西我都不知道，画什么写。好，那我们也接受画出来，好吧？画出来可以。画出来。尽量写它的功能跟讲。那就3、2、1公布。3、2、1。木作倒角修边器250。那个三小日子是角度水平尺450。然后那个瑞是装潢去皮器，然后250，不知道什么。好，然后那个桌角有没有撞到那个桌角啊？我知道，就那个海绵还是什么那个掌状形状比较硬的，那你怕撞到脚会痛。第一个答对了，第三个都对。价格的话，价格这个是530元。它是修皮刀。OK， 那我们下面一题啊，让梁师傅打个游戏啊。等一下，我们报一下点次好不好？我自己也报一下。好，开始啊。好，1、2、3，3秒。3秒啊！3秒的男人。哇！三秒的男人。下一个。好。1、2、3、4。大家都有自信啊！完了，糟糕。好，看。豪瑞，1、2。2秒耶！等一下，我上去我就不管他。对，反正不能输了，气势要赢。好来，1、2、3、4、5，哎呦，都5秒内耶！好，有1、2、3。3、2、1，墨斗450，墨斗1250。嗯，马大，马大，哦，马大，马大，加点，墨斗1050，那墨斗800，答案是，这价格是600块，好，大家都1分，对。我要跟观众解释一下，墨斗就是其实做装潢做板模要用的哦，装潢都要用的，主要抓基准线的。好 ，OK， 下面一题。全部都是一脸茫然回去，跟刚刚完全不一样。3、2、1，工具快扣快拆500，转接卡扣充电，18B，
中间转是1300，卡扣1200，弯刀器500，快扣磨刀器500，快扣200。那总经理，第三个对了，这个应该是那个像刚才那个鼻屎扣了。挂名出来挂电动快扣，挂电动风机快扣快扣，那1350都打对，那价格呢？价格是480，两只都有。好，那下面一题哦，那这一题比较特别，我们只猜价格，那一样哦，就是正负50块，放钞票，对，我们就放钞票。请亮答案，3、2、1。1200、1800、950、980、900。900有答对的。哇！他会带样本，太强了，那就是精准。他这个是双刃的，他的很像那个鲨鱼牙齿是两行的那种。我补充，补充来，因为我锯齿啊，你看那个刀片啊，它是有弯度，所以你在施力的时候是，你不管是推还是拉，它的力道几乎快接近。好，那第二阶段结束，那我们报一下大家的成绩哦。宅水电4分，后来居3，分变4。三小日子2分，太阳下的男人6分，阿凯4分，高先生6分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第二阶段结束的分数时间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第三阶段，经过7749天，我们终于好，每个人都把自己的东西都挑好了。第一位有请我们的梁师傅。策略哦，这东西当然是要挑一些比较冷门的，就水电专业的。不过有时候有些东西是因为工具会重复啦，这其实也是很容易被猜到，所以我们就稍微试一下。好。这个东西，这个是我们在做水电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用那个 PVC 的锯子，但是锯子常常会钝掉，所以它常常是要削好的。那当然我们削好不会整把换，所以我们就换刀刃就好了。这个就是它的柄。好，来上第一道菜哈。好了，第一道宇宙大烧麦哈。我们有请我们的梁师傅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来讲。哎呀，好，正确来说哈，这一支应该是水电在专用的 PVC。锯子的柄，因为 PVC 水管它的材质非常的软，它那个刀子很容易就钝掉，所以我们会常常换，所以我们就会用这样的柄来换刀刃。各位，它是前面有那个小刀片的那种，刮水泥扣。所以有人答对，所以共同共估，对，全死1分。哇！你们想要拿样品吗？好，那我们第二位山小日子，我想说。就是阿仔师，他是什么都懂，感觉其他人都有，好像都涉略很多。好，这个，因为这个如果你不看这个图，你更不知道是干嘛。看起来是把卷尺，然后打在钉在墙上，应该不会有人联想到说这到底是干嘛。他们应该会误判说这个是可能是打在地上，或是打在泥土上之类的。就这个，因为他们绝对猜不出来，因为我其实自己也不太知道是干嘛。3、2、1。欸、这个我连细看我可能都不是很有自信。模拟组道具的零件之一。好，那我们要亮答案哦。囧，记得订阅。我做那个，放弃。来解答一下。这个东西就是，其实我不太知道是什么。看起来，等一下我看一下，让我近看研究一下。好像是那个。很像是某种卷尺，就是这个的配件，就是这个下身架哦，对了，下身架的针啊，特规的下那个的针。好，那下面一位太阳下的男人，这个我也不知道他用什么干嘛，那很好，这要挂什么？超认真的毛巾，可以哦。你不用知道啊？哦，是吗？对啊。哦，所以我自己不需要知道。好，就这个。可怕到我自己都不知道它是什么。好，请作答。好吧，那我亮出的答案喽。板模用的筋膜。筋膜啊，筋膜啊。因为它会有一种 U 字型的很长的那种铁丝啊，然后他们就会挂在他自己工的那个边边，因为它会一整把，所以它就有包。这还是有道理。皮带扣，想勾起是筋吊环。
好，那我们瑞来帮我们解答一下，这是什么？不知道。飞机哦，我的声音就是我自己回答不出来，他飞机也回答不出来。其实这个是电动工具的挂钩。哦，你放起子机，大车的起子机，它就是这样挂的。你在高空作业，它就是比较方便，再拿上下比较好。这样不会掉吗？不会不会不会，因为它靠的是电池，电池那个部分。哦，这个是比较方便，不会砸到地上。哦，哎，不会掉下来。阿凯得一分。阿凯的，够了。挑我专业里面的东西，就是跟园艺有关的。因为刚比赛的时候，有园艺的工具，他们大部分都不知道。它长得有点像钳子，然后也不太像剪刀。那这个是大概是园艺里面会用的专业性的工具。我就决定是这个。这边园艺的专业工具，剪树枝的时候，它不是把树枝整枝剪断。公布答案哦，剪枝用的接枝，哦，接枝用的专用剪刀，加嫁接剪，脱皮剪枝，算它的。我们叫高压取皮器，就是你树枝大概这样，你夹着然后转一圈，它这一节的皮会脱掉。那脱掉之后，你再包水草，它发根之后就切下来，就变成一棵树，所以脱皮剪算对，因为它是把皮要脱掉，所以算对。好，压轴来哦。第一次在我们频道主办的，这个当然不能输了，所以我们要有一种策略式的思考。我们现在谁分数最低？三小时Sam 最低，那我们可以出一些就是 Sam 知道的，然后要瑞不知道的。瑞不知道，因为瑞现在跟我挺同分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板模不知道的，所以我原本想要选这种，想说食材类的，但是瑞危险，食材他可能会用到，因为做板模嘛，所以我们就决定出白烂的。我跟你讲，重点哦，东西出在细节里，有的时候哦，越仔细的东西哦，大家越想不到。我不相信这个有人讲得出来是干嘛用的，就决定这个。来，一二三，很常用，但是应该是老师傅才会用到。好，那公布答案哦。对，因为是铁锤啊，它是木柄啊，只是用久了以后，它上面铁锤跟木柄会松掉。啊，这时候我们就需要在木板上面钉东西，把它钉进去，那木头跟铁锤就咬得很紧，它就不会松。没错，这个叫吉亚，就是其实不管是斧头，然后那个犁耙剪还是什么，就是你的那个上面的那个木头坏掉裂开的时候，或者是它，你可以把它锯短一点点，然后把它这个打进去。或者它松脱的时候，我抢铁锤有没有？对，一甩，它然后飞到后面，就头飞到分离的时候。他们三组都算对，他们我原本是要画钢铁线，就是锄头，锄头塞进去，锄头也要，前面的锄头也是，就只要是垂直它都可以，对，就是大家都用得到的东西。1-2-10分，那我们第一届工业知识王大赛结束，那我们现在来公布成绩。好，好，宅水电杨师傅6分，三小女子胜4分。7分，阿凯6分，超认真少年6分，第一名就是太阳下的男人瑞，果然敲得快还是有，有，应该有在打，还要谁？龙长走了。再次感谢就是各位大大们赏脸，然后愿意在超认真频道举办玩这个第一次的工业知识王大赛。那也记得，除了超认真之外，也好好的要订阅跟关注大家的频道，跟大家的公司啊。最后再次感谢天数工业提供我们一个棒棒的场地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这里是超认真少年，谢谢本台，大家来瑞，大家名字天真，来准备。就跟发线蛮有关联的嘛，太阳下的男人他发线也蛮高的嘛，所以他赢得冠军很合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我没有胡乱吧，我不是乱讲的，对不对？这一切都是发线来决定胜负，很好玩啊，很有趣啊，可以跟这些那个同行，比如说就是在 YouTube 上面大家一起拍片的这些朋友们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在互动这个过程还不错。但是重点就是，身为这个行业的男人们，不要随便乱逛五金行，会迷路。可能是因为我比较平常用的道具都比较偏向，就是比较平常人买的，就是因为我们农场就是比较多人，所以我的菜的价格可能都偏高，所以我败就败在那个菜价格的环节，也是很可惜啊。
就是有很多前辈在这边，然后呢，他们就是都就是表现的就是符合他们的水准，然后就是蛮开心的，第一次参加这种奇奇怪怪的节目这样。其实我在还没有做这个领域的时候，其实我有在看超认真少年的频道，所以我也是他们粉丝之一，只是没想到自己的努力嘛，到最后竟然竟然可以跟他合拍一集，然后可以这么接近他，所以我也觉得赢不重要，重点是大家玩得很开心。那你等下要开宾士回家吗？对对，所以那个可以备车吗？今天表现，还算满意，还可以。对，但是有些工程上的工具是真的还蛮专业的。还是因为你自己泄题泄太多？也是有可能，我好像有点讲太多了。我也想要宾士。我们都最后输在那个很精准、精准的名词。对啊，不然那个东西干嘛的？用什么都知道啊。还有差输在价钱了、啊，这输在价钱，就是因为都月结啊，都是千账的、啊。今天最后真的很谢谢大家愿意来参与这个胡闹的工业知识王大赛。然后除了支持我们频道之外，也记得支持我们今天所拍摄到的各位朋友的频道。下一届哈、哦，我们如果办工程类的哈、哦。做对是改良怕不了，好玩好玩，好了，大家记得要多多学习工业知识哦，你才能够变成各位朋友很好利用的对象哦。好了，那就超人少年，大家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Head 就是 Creators and Taiwan， 是为新媒体创造者所打造的全新平台。现在你只要下载 Hami Video APP 订阅 Head， 就可以提早两个礼拜看到我们的全新影片喽，马上去。